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在过12AM 新闻》，我是嘉豪。节目一开始，赶紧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无增加任何本土病例，也无死亡个案，不过有增加10个人带病入境。另外，各国也拢有对这疫苗真正有需求。今马指挥中心也要开放做过高端疫苗民众，只要提出出国读册或者是工作证明，就会当去做其他品牌疫苗啊。 又搁有 BNT 送到位啊，由鸿海英灵台积电资助者的企业民间团体所购买精送的第12批 BNT 疫苗，拢总92.66万份。12礼拜五透早7点送到桃园机场。伊连暗时也搁有第9批咱家己购买的莫德纳疫苗，122.61万份。指挥官陈时中是讲，后续会看检验的情形，真有可能开放 AZ 换做 BNT。 整体还是要看，就是说它在我们风险检验的一个情况但是也很有可能。另外，指挥中心也公布最新的境外移入病例，病毒定数结果新增加一个阿尔法变异株，14个 Delta 变异株，也加一个 Delta.AY.4.2 变异株，俗称 Delta Plus。这款是咱国内检验出第2个境外移入的，全球也有42个国家有这种病例。 其中以英国上济，美国、加拿大、新加坡、马来西亚这国家，原来有传出这种疫情。它虽然有增加一些新的突变不过传播力的估计还是维持在比原本的 Delta 高10%的这个部分那也有一些很初步的研究显示说，它对疫苗的保护效果跟其他 Delta 相比没有明显的一个差异另外，因应民众出国的需求，指挥中心也宣布，无论进前做过高端1剂还是2剂疫苗，只要让28天就会当减付电子机票、读册还是工作证明，向合约的病院预约注射，换做第2剂 AZ 还是 BNT 或者是莫德纳。目前有6个国家做高端会当入境，包括纽西兰、秘鲁、印尼、阿根廷、以色列加贝里斯。高端这个并不是为了就是为了补强保护力。 是因为因应国外的一些需要，所以在国内经过专家的一个讨论之后，那认为可以再这样子做补打，那但是希望能够间隔28天。伫公费流行性感冒疫苗这一部分，指挥中心是讲，为15后礼拜一开始，开放50岁至64岁以上无高风险慢性病的大人，会当公费注流行性感冒疫苗。不过提醒民众，必须加新冠疫苗让7天以上，避免副作用同时发作。记者综合报道。 咱台湾伫疫情当中有800多人死亡，前卫生署长杨志良就发起国家赔偿官司。目前已经有12名死者的家属委托律师团，也伫11月11日送予行政院甲卫福部一个死者500万的国家赔偿请求书。针对着民众所提出的司法救济庭书，行政院表示尊重。 台湾5月份爆发新冠本土疫情，夺走800多条人命。有的家属甲目标指向蔡政府，认为国家有疏失。这个男小姐因爸母拢确诊，却因为无随做治疗，因老爸不幸归往，可以是真悲伤嘛，真生气。从20号他已经发烧到27号送，这1个礼拜都是在家里，没有任何的一直打192跟救护车。其实你没有遇过那个119是塞车的，完全电话是打不进去。今天我们会站出来，就是希望。 政府，你应该要告诉我们，如果没有这800多位的往生，我们的疫苗真的会进来吗？我们后来的治疗药物真的会进来吗？家属对政府的作为是真不满，前卫生署长杨志良发起国家赔偿的官司，目前已经受到12个死者的家属的委托。律师团嘛，伫11月11日，甲国家赔偿请求书交予行政院甲卫福部，希望政府会当予家属一个公道。也来防疫学会理事长黄任贤，还佫提出数据。 显示政府对这些确诊者照顾是不够。我们是用数据来表现政府的缺失。第一个就是应在通报1日内完成实验室的确诊，结果他延误了4.6天。实验室的确诊应该立即在隔离病房里面收治，结果他延迟到1.6天。面对死者的家属提出国赔，指挥官陈时中认为讲这是一个严肃的问题，会依法的办理。我们呢收到这些相关的申请书，我们会请这个法制单位去研议，因为这是一个严肃的议题，我们要依法办理。行政院对民众提出司法救济庭书表示尊重，这生命大安的消息，伊嘛感觉真唔甘，而且相关负责的机关一定要依法来处理，而且提供相关必要的协助。记者综合报道。
立委林昌做罢免案第二阶段联署罢免方交出31000份的联署书，台北市选委会初审有效的联署书无通过标准，其中9400份无合格，扣掉了后合格数量只有22000多份尔，无达到24475份的标准，会由中选会审定了后，通知伫10天内搁再补件。林昌佐表示讲，罢免团体联署书是要到30%的错误，也强调讲，这款报复性的罢免就到这为止。立委林昌佐罢免案第二阶段联署，林宪林、李大平，也有台北市议员张秀平这人，10月初9送到31000份的联署书，12初审的结果公布。台北市选委会认定有效的份数无通过这个标准，不过是会使补件。一个查对的一个结果是，它并没有过最低的门槛。那这个我们已经把我们初审的结果报送中选会了，中选会还要做最后的审定。他审定之后，他就会依法来通知领衔人，然后会给他一次的补件机会。由台北市第5选举区竞摆选举人总数是244748人，所以第二阶段的罢免案联署人份数应该达到24475份以上。而罢免这方面送到31548份，无合规定的有9431份，合格只有22117份，也不足2358份。台北市选委会表示，已经将初审的结果提报给中选会，中选会会发公文给领衔人10天内完成补件。林昌佐讲，罢免团体做过联署，讲会做好准备，和报复性罢免到这为止。乱造联署书的状况层出不穷，而且越来越明目张胆。审查出来以后，又远远超过黄捷跟陈柏惟，已经到达3成，做好全面的准备，全力来应战。希望报复性罢免到我为止。被删掉快1万份哦，这个是超乎想象了。就是我没有关系了，反正他们审查严，我们还是要继续要做嘛。送6000，我们只欠2300就一定会过。就是还可以补件嘛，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非常乐观，这个联署会成功的。罢免这方面讲，无合格有点仔多，有点仔意外，重心放伫10天内完成补件。有计15在中正区设置15个联署站，一礼拜内收集3000份的联署书，加上库存的3000份，总计6000份送市委会来查对。记者综合报道。中选会主办的公投意见发表会头一场伫明仔载就要举行咯。4大公投案的提案人甲反对方的代表轮流发表理念。为着12月18这4项公投，哪里拢伫咧台湾各地头要举办说明会。民进党立委罗志正透早是带着党内人伫咧徛伫路口压号，举牌仔宣扬4个无同意。国民党的部分立委江启臣是对14开始要去6都办宣传。拼未来，公投顾台湾，民主拼未来。国民党拍拼宣传年底4项公投，除了党中央规划1218场宣传演讲的活动，国民党立委江启臣嘛要伫咧6都办相关的演讲活动，要组织在野的力量。来对抗执政党也几千万办2100场的说明会，前副主席郝龙斌、中共董事长赵少康等等哪样的成员拢有出席来收听。针对起用质疑讲，这个举动是要另外裁决党中央，江启臣讲，党中央鼓励大家都会当办。筹备时间真的比较短，那他也在礼拜天下午会来参加，因为其实党中央的整个在宣讲部分就是鼓励大家各自能够广办。江启臣讲，6都宣传演讲的活动，头一站14伫台中举办。民进党立委罗志正动作较紧，12透早就甲立委江永昌、甲几个议员伫咧邦桥的街路，就算还阁伫咧落雨，因也是要宣扬诉求4个无同意。希望在新北市、双北市，还有全台各地的重要路口，把握每一个时刻，向市民们、向我们所有国民同胞来呼吁，1218一定要投出正确的公投选票。12月18公投的时间是愈来愈晚，头一场的公投电视发表会会伫13举行，4大公投的代表人会大声出场，甲反对方的代表轮流来讲因的理念。经济部长王美花会甲律师陈宪正伫海草台的议题来辩论。我们希望借由恳切的说明，就事实面让大家知道，争取大家的支持。先讲，然后呢，政府放在后面，那下半场呢，应该是政府放在前面。我们在后面呢，还是我们在前面，政府在后面，是什么鬼啊？第2场的发表会，赵少康会代表反来抵公投的立场来出场，伊批评中选会安排顺序无公平，呛声讲要伫现场抗议。记者综合报道。
中国创新投资公司主席向心汉伊太太江青牵涉到王立强的间谍案，警方指控讲是伫台湾替中共发展组织，佮想要介入台湾选举，牵涉到国安法定罪。这个案件经过检方2年外侦办，今仔日认定这2个人罪嫌不足是不起诉处分。检方调查发现，讲这个向心的手机啊，虽然有含中共官员直接的记录，不过检视向心翁仔某的资金流向、手机啊通讯记录，甚至是监视记录等等的证据，拢无法度证明因有违反国安法的情形。另外，王立强留伫海外，但向澳洲申请司法互助，却去互拒绝，向中国调资料也拢无回应。侦办了后，认定这个罪嫌不足。伊不起诉甲因处分，不过向心翁某牵涉到洗钱案件，台北地方法院也当在审理当中。南科的高雄园区有一间厂商，内面有一位离职的员工，涉嫌甲中国子公司的中国干部交结，甲公司内面的机密资料提走了后，伫咧台湾甲中国拢开一间新公司，做出类似的产品赚乌心钱。因一年所赚的乌心钱有上千万，嫌犯也已经向检方来声押了。原件分组真一路查考姓王主嫌伫公司甲自提电脑，伊已经离职1年外的公司，甲警方报案，讲叫姓王的主嫌偷摕公司的资料，家己开公司赚钱。市场上有看到一些跟他们同样的东西啊，针对这个离职员工的电脑，再去做还原。那还原之后，才发现说他们的公司因为被泄露了。姓王的主嫌伫进前公司有8年的资历，知影讲公司是真出名人造光源加光谱分析技术的大厂，技术全世界出名，连美国大厂亚马逊都是客户之一。甲大陆子公司的中国籍干部做伙偷摕零件采购资料了后分享，2个人伫台湾甲中国各开新公司，再佫利用另外一个女员工投影太阳能产品有关的产品设计图加分析系统，做出类似的产品来卖，不法获利超过上千万。因为涉及到境外犯罪，依据营业秘密的相关法律，他必须要立即予以裁定收押。不会有可以存取资料的一些电子产品。我是 A 工程师，我的职权范围看到哪些文件，我就看不到别的部门的文件。那我不能存取我公司电脑任何东西，我 email 出去之前都会被过滤。主要的嫌犯甲女员工拢否认犯案，检方认定主嫌牵涉到甲国安工作有关的营业秘密保护。头一遍毋是自愿交保，是申请羁押核准。另外一个女员工是6万块交保。南科管理局表示，厂商除了爱加看员工的行为是毋是有无啥正常以外，嘛会当加参加管理局所举办的讲座，透过大厂经验分享，会当补强家己对营业秘密保护的不足。记者综合报道。全观众朋友来看地方的消息，台中有一个大学生甲人相爱，却去互一群少年人拍甲昏迷不醒。病院表示讲，这个昏迷当中的大学生渐渐有反应啊，而且甲这个人拍着伤的嫌犯，因的老爸老母也出面来共回失礼。不过受到重伤学生的妈妈决定要用官司来讨回公道。另外，台中警方对今日半暝开始也进行扫毒暴力专案。涉送的大学生初7半暝开车去下着市长男性的轿车了后，互拍到昏迷。12顶保病情传出好消息，台中营总表示，涉送大学生已经到达精神，叫伊的名也会点头回应。可以追踪一个断层扫，扫描并没有发现有很厉害的水肿。那今天早上去看他的时候呢，这脑压都相当的好。另外一个叫他的名字，他已经会点了。所以我们慢慢的要给他梳洗。涉送大学生的妈妈顶部也去到律师事务所，针对未来法律定数了解细节，而且坚持对3个加害者提告。律师确定一下，就是在刑事方面我们要怎么去做一些搜证的动作，还有怎么样的来对对方提出最重的告诉。如果可以的话，当然就是3个都会提告。针对管区内发生暴力案件，台中市警方也开始动员，对12半暝开始展开全面扫毒暴力专案，对管区内 KTV、酒店、pub、卡拉 OK 和恶毒帮派为主地点实施扩大临检勤务。KTV 吧，还有一些酒店。那除了话这些公共场所以外，另外的话，我们在道路周边的话，都是采取封闭式的
路检。台中市刑事大队表示，目前已经查到涉组织犯罪、网络跋筊、诈欺机房案件，总共18件，102个人，而且也查扣不法所得大约新台币4000万，断绝乌道帮派的金流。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中有一名查某高中生拜三下晡坐公车的时阵，这个公车安全门却是熊熊拍开，当时这个公车当咧转弯，查某学生当场是咻出去，加在后壁是无车经过，不过咻出去已经造成这个查某学生挫伤，公车业者却是咧下体责任。交通局表示，讲这公车设备的维护有问题，要求业者爱改善，另外也要罚2万到5万。路口敢毋是去画面翕到，青顶一个道，一台公车正西无顺流安全门熊熊大开，一个女学生被摔出车外。经由公车顶面的行车记录器看到，公车驶弯了后，车内所有人客拢看后壁，也有人客行到一直喊叫，司机赶紧停下来看卖。还好现场那个车流量没有到很大，因为我觉得如果真的车流量大的话，那真的。女学生的骹手去切着伤，用沙布包掉咧，腹肚也扣着伤，加在人清醒无要紧。这个月初10，女学生坐41路公车准备要转去厝诶，却是伫这个大西湾的所在摔落去大路，伫涂骹冷骨啊冷。家属不办业者当时甲这个原因讲是女学生唔对。通常这个门会打开，就是小朋友去玩，他才会打开啊。我突然听了揪了一下，我的女儿是背对着安全门。他一只手是扶在那个栏杆上面，然后一只手是拿手机。中回客运的发车站，客运业者对这台公车来大检修，初步了解是因为安全门的门锁无扣安，西湾的离心力造成伊松去，安全门才来大开。这台公车车龄只有5年。客运业者表示，每工在出发进前拢会巡检1摆，可能是机械故障。我们的安全门那个把手，可能我们头能拉起来的时候没有弹到顶的关系，所以卡榫没有完整的去顶到那个安全门的一个状况。车辆安全门的部分攸关乘客安全，那将会加强相关的管理作为，那以降低车辆设备异常而导致肇事的比率。台中市交通局表示，公车业者对着车辆的设备维护不当，依照契约对业者来罚2万到5万。同时也要求全台中市的客运业者马上检修车辆的安全门，也无定期来调查，避免相关的情况再再来发生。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国内甲人做美容的大间公司美登峰，最近刷去改契约内容，致使有60万会员开大钱所买的会员卡，尽拢失去效力价，有的人是开了上百万。目前市庙署已经请台北市政府来协助处理。大社化消费证据全面退费，几啊十个美登峰中心会员找立委甲市议员召开记者会，控诉美登峰推说要重新扣停会员的金卡。若使用保养的课程，就唔免阁纳钱。不过，说伫解除3级防疫警戒了后，讲因为整体经济受到影响，还有疫情甲新修正的减肥美容定型化契约规范，终身甲永久的资格全安尼无去，而且会甲会员另外收课程费用，若无就袂当入去店里消费。当初签的白纸黑字的合约，即马袂输是一张白纸同款。我用女儿的名义买，他们说我就是可以做。女儿也可以做，这是我经过再三确认之后才跟他买的。公司的承诺可以不用通知会员下，就片面毁约。目前我还在缴公司的信贷贷款，却无法享受该有终身服务。几个受害会员拢表示，当初就是店员直鼓吹，才会以一节来算的课程改做是终身的会员，而且阁小连续加买，亲像是做面的甲减肥的课程的终身卡，消费的金额为100多万到上千万的拢有。合约书顶悬嘛有写了真明，若是改钱，就会当无限制次数，甲终身免费的服务。即马刷扣美登峰各方面来回约，目前因已经找消基会甲消保处来申诉。30年前签约的时候，你不知道未来物价会上涨吗？没有人不知道吧？一定都知道嘛。所以我们消基会觉得这个不是理由啦。新订定的契约其实就要 follow 这样子的一个原则。那如果是原本，它是不会涉及到原本已经签订相关的一个契约内容的部分。市政府表示，影响企业经营形态，甲保障消费者的立场，无希望经营者用永久甲终身这款广告来吸引消费者。因为这个新版的减肥美容定型化契约的规范，是伫今年7月份才实施。考虑法律无追溯登记的原则，才规个会员因签的契约未受到影响。
目前嘛已经委托地方的卫生局以个案的情形来做了解甲调解。到结果进前，美丁方并无做出任何的回应。记者综合报道。在观众朋友来看外国的新闻，中共第19届六中全会昨结束啊，通过共产党有史以来第3份历史决议，除了确定伫明年后半年会召开中共第20届全国代表大会，另外透过着历史决议，搁再确认习近平的地位。有学者认为讲，中共透过历史决议替习近平铺路，建立长期执政的可能性。中共伫初八召开连续4天的16届六中全会，通过第3份历史决议，除了确定中共20代明年下半年伫咧北京召开，也通过百年奋斗重大成就甲历史经验的决议。中共指出，即便伫咧重要的历史时刻召开六中全会，要维护习近平伫咧共产党的核心地位。全会号召党的各级组织和全体共产党员，更加紧密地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攻坚克难，开拓奋进。六中全会指出，毋但是确立以习近平为核心，也佫讲时间会证明习近平的中国新时代特色主义思想的地位。学者分析，中共除了总结建党的历史教训，也透过历史决议替习近平铺路，建立会让长期执政的可能性。习近平不需要透过这一次历史决议，他也一定可以在20大顺利连任。但是有了历史决议，确实可以让他更具有他认为的正当性、合法性、必要性。中共第3份历史决议也讲到台港的问题，要做到爱国者治港，为一国两制打基础。伫台湾的部分，只敢若讲到坚持一中原则，也个九二共识。包含两岸关系主导权加主动权。这个台湾的议题本来就不该出现在中共的历史问题决议里面，因为台湾的议题不属于中共党内路线斗争的问题，然后你要总结他的历史经验跟成就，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总结。第3份历史决议正罕见地讲到港台，也毋过讲到台湾的部分是比香港较少。前香港浸会大学助理教授吴伟国质疑，可能连中共拢心中伫咧承认处理台湾的问题的失败。记者综合报道。筹备9年的香港 M+ 博物馆今日总算开幕啊！展览内面要展出当代艺术家艾薇薇的作品，不过有一件作品是艾薇薇向北京天安门比中指相片，即届宣布了展览出来。博物馆表示讲，这艺术是袂当无遵守香港国安法的，这款的作品是该经过审计。博物馆内底，民众摕着相机咧看每一个艺术品。香港演者博物馆伫筹备9档，而且为2019年正式动工建造了后，12总算开幕。这个博物馆是世界文化博物馆，因为展览内容包括国家当代艺术，所以冇展出中国当代意义艺术家艾薇薇的作品。也毋过煞无展出引起争议的艾薇薇向天安门比中指的作品，透视研究天安门。西九董事局的主席唐英年表示，是因为部分争议的作品搁伫个审查，无展出的作品并唔是代表违法。In order to lay the foundation that the opening of M+ does not mean we artistic expression is above the law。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咧，我哋係冇嗰幅中指圖嘅，但係我哋係有艾薇薇作品嘅。对此，艾薇薇认为，一个博物馆无法度完整保护家己的言论自由，第三性问题。而展现当代艺术上重要特征，就是积极权威。真明显，博物馆伫当代艺术方面表现了无够好。也毋过，演者有缘展出西北加中安家作品，就是好的开始。说明演者有缘有保持专业，毋是简单的一切拢看政治。The situation now completely changed under the national security law. The museum is clearly under censorship. 虽然伫香港国安法之下有意义的作品爱受到审议，也毋过展览内底有一把用3轮车载2只受伤骑鹅的话，依然受到关心。这是用香港摄影师刘湘纯的相片，1989北京送受伤的学生去病院做样本，展现历史天安门事件了后，3轮车夫甲北京市民合作甲2名受伤的学生送病院。因看出演者嘛伫北京政治压力之下，毋茫反映政治甲艺术嘛会当做伙存在可能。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COP26联合国气候峰会特别结束啊，不过也有真侪项决议是也未决定。
会议的一个主席夏马表示讲，这剩的时间已经无济咯。联合国秘书长古提瑞斯也批评，石化燃料产业也是会当摕到美金几啊条的补贴。看起来，这届气候承诺袂输是伫咧分风共款。COP26 联合国气候大会已经进入尾声，不过真一项决议也是还未解决。大会主席夏马20日表示，加强各国政府、加非政府组织中间的合作真重要。不过即马时间剩无偌济。There is still a lot more work to be done, and COP26 is scheduled to close at the end of tomorrow. So time is running out. 联合国秘书长古提瑞斯警告，当石化燃料产业也是当得到几多条美金的补贴，各国还搁咧起烧火团电厂，排放二氧化碳也是无付出代价。市场甲投资者因的决定，拢互人特别包装过。伫这种的情况下，所有承诺听起来拢无实际意义。伊接受美联社专访的时阵讲，限制全球升温伫1度半这个目标，目前已经伫咧插钢接好起去的阶段，不过无到最后的坎站未放弃。Until the last moment, hope should be maintained. I still hope for a big push today and tomorrow for an agreement based on increased ambition in mitigation, in finance, in adaptation. 会场无远远的所在，环保人士架一条河伫对岸抗议，警报器大响，代表解救地球伫要袂赴啊！呼吁各国参加会议人士赶紧阻止气候崩盘。And what we're really saying here is that we need a different gear change. We need a different mindset. We need to move into something like World War II level mobilization here. COP26伫要落幕，明年的主办国家甲地点也已经公布。路透社报道，COP27 2021年联合国气候大会由埃及担任主办国，地点是伫红海度假村夏姆斯克。那是2023年的COP28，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总理兼杜拜的首长穆罕默德亲王，伊伫 Twitter 顶悬宣布，已经核选为主办国，会尽全力互会议成功。公司新闻林浩如编译。讲到全世界印度鲅数量存无到7000只，过去这10年来有畜牧业者会杀死印度鲅，是为着要防止这个游牧的情生啊会去受到印度鲅的攻击，甚至伫咧中东地区因是流行饲鲅做宠物，上无有3600只印度鲅对索马利兰非法走私出去。动保团体认为讲，要赶紧甲印度鲅列做是强迫等种的动物，禁止走私的行为。这细只腊鲅也就是印度鲅，伫咧涂骹爬来爬去，对各种的物件是拢真好奇。这几只是打为小马里兰的居民手头救出来的印度鲅。Most of the time, they're in very poor condition, and as we said, this little cub green was in horrible condition. These other 3 were semi-okay, but usually they're malnourished. 根据腊鲅保护基金会统计，全球伫咧1世纪进前，差不多有10万只印度鲅，即嘛敢若剩7000只。生活伫咧非洲甲伊朗，其中伫咧非洲的小马里兰当地，因为印度鲅会去掠畜牧业者所饲的精细仔来食，所以业者看落是真刺激。加上中大国家甲野生的印度鲅看作是身份地位的代表，嘛真爱饲印度鲅，所以引起中东宠物乌市的需求。一只细只的印度鲅价值有到15000块的美金，差不多是台票41万。到2019年年底，这10年的期间，至少有3600只印度鲅为小马里兰红非法再去其他的国家卖。那这数量还佫无包括伫咧运输的努力，因为破病或者是咬死的印度鲅。So oftentimes, like even what we know, if they ever do get into the marketplace, and what we've seen is really only one to maybe 4 or 5 might make it over into being illegally sold. 虽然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捌伫2016年通过法案，禁止私人饲野生动物或者是做交易，不过也是无法度完全阻挡乌市的交易。目前小马里兰政府嘛有设立海环警卫队来巡逻甲稽查走私印度鲅的集团，而且嘛甲附近的国家也文来合作，共同分享情报资讯，嘛甲较塞车的农村社区合作，除了互居民了解讲。走私甲卖印度鲅是属于非法的行为，嘛希望甲印度鲅列做是强迫断种的物种，希望互印度鲅伫这个地球会当继续来生产。公司新闻陈思栋编译。
最近有真侪大头仔甲餐厅拢化工要起价，主计总处之前有公布10月消费者物价指数，发现讲总指数是平去年同个月是增加2.58%，亲像五谷、肉、卵这款物件，拢是平去年佫较贵。工作人员甲小滚滚、佮香公公的汤卡起来，家己即间做食的店，就算平常时嘛是排队排到落长。毋过生意佫较好，要是对袂着物价起价，伫3个月前，因就先调整部分料理的价格。部分商品大概调整10块到20块左右。那因为也知道年节即将到，所以今年的内用跟电商，还有我们的熊猫平台上面的，目前是都没有调整价格。起价店毋若一两间尔，即间真有名的两间店，嘛大公告讲，为11月份开始，每一个商品拢会起5块至10块，咱可以看到虽然真无奈，不过也是愿意买。涨价就涨价，这个没有办法，这是没有办法的事。原料的上涨的部分已经吸收了2年半了，那这实在是不得不必须要调整我们的商品价格。原料起价嘛，牵连到民生物资的价格。即阵就未少民众发现讲，现在咧食的蚵仔煎、臭豆腐等等，已经豆豆咧起价啊。根据主计总处公布10月份消费者物价指数，总指数比去年同期加悬2.58%。民众三顿会食的物件包括肉、卵甲油等等，指数嘛加悬1%至6%不等。其中以肉甲卵是起上的，服业者嘛感觉真无奈。青菜也涨价，米也有涨价，还有一些油啊、油料，那些调味料方面都有涨价。中央厨房在大量采购我们的食材，所以呢，我们是以量制价。这2年原料价格是起无休困，若卖点心的也是一般的餐厅，甚至连大型的连锁餐饮业嘛挡袂牢。都惊疫情这摊等号都要起价，人客全唔敢来。亲像食到饱的餐厅喊来海港城，都决定到明年1月份才起价。有业者选择家己吸收，或者是压价成本，嘛有业者挡袂牢来起价。毋过买同款的物件，所爱开佫较侪钱，上界无奈恐惊也是消费者。记者综合报道。指挥中心开放印尼移工上紧伫后礼拜会当入来到台湾。讲到这一中检疫所的部分分配予移工的名称为只有1700个，而且为着要配合过年期间有民众会回来过年，对今年12月15到明年的2月14，会先暂停移工入境2个月。若准这家庭需要看护工，可能要等到明年中才有机会请到移工。在指挥中心宣布开放印尼籍的移工，部分行业别拢会使专案来引进。不过头一波的解禁的禁令标准真严格，集中检疫所的床位也只有1700床。介绍公司员赶紧先转介国内现有移工和新的头家。我们政府在国外那边设了很多的这种要求，他们的这个训练中心，或者是他们的中介公司的宿舍里面，了不起，他能够有通铺的地方让他们居住。那不可能有这个一人一室的这种场所。移工来台湾进前，会先伫母国接受训练。指挥中心规定，进入训练所前3天爱先 PCR 采检阴性，所来登记进前72点钟，第2摆 PCR 检测了后，应该落实一人一室来隔离，避免受到感染。而且对着台湾的雇主也采取积分制来决定引进的优先顺序。移工离开检疫所了后，雇主配发的宿舍若是套房，就有关这积分，如今会使申请到移工。如果现在制造业来讲，一些大厂它应该是比较比较有优势嘛，因为他们提供的这个住宿的环境都是属于套房式的多一点。但一般小型规模或者家庭的，他们就是可能都是要吃亏一点。普遍的在家里大部分三房2厅嘛，那我们把移工进到这样一人一室里头。我们宁可我们雇主自己挤在一起，让移工进来。有登记照护需求的家庭，对今年3月开始等要请新的看护，不过受到疫情所过影响，也伫5万。有雇主表示愿意提供好的宿舍条件，也不过真无奈，头一波移工的开放，一入去敢若到12月中，刷来12月15到明年的2月14，各位因应民众过年回乡暂缓，也是减量，要有心理的准备。明年中才法度真正请到看护。记者综合报道。进前驻泰国代表李应元昨晚因为乌巴癌来过身，医生也要提醒民众讲，这是一种真罕见的癌症，早期是无出现症状，等候到人出现黄痰、人变消散，才发现的时阵，定定拢已经白付啊。那不管是腹肚伫咧疼，佮找无原因的民众，应该爱定期照胃镜检查才是。
前驻泰国代表李应元10日暗时因为乌巴癌过身，食到68岁。医师表示，乌巴癌是罕见的癌症，每10万人敢若有0.3至0.46个人会得病。早期差不多拢无啥物症状，一直等到出现黄疸、体重明显降低，迄当阵瘤就已经甲胆甲腰鞘拢脱掉的。瘤生的所在要手术嘛真无简单，因为它的那个肿瘤太小了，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在扫腹部超音波或是扫一些电脑断层的时候，基本上不太能够发现它，除非你有症状，因为你有症状才会去就医嘛。所以这个时候可能它已经，当你有症状的时候，可能已经不能开了。医师讲，所谓乌白，都是伫咧胆、甲腰鞘，还有12指肠甲界所在，都亲像刹车路口共款。所以伫咧这个所在的宽形筋肉，若是生瘤，就号做是乌白癌。目前医界研究发现讲，有7成致病原因是良性的腺瘤恶化造成的。若是尾期转移，患者5年的存活率敢若有25%至40%。肚子痛，开始消瘦，然后才发现哇，这个旁边都扩散出去了。淋巴扩散是第一步，第二步就是跑到肝脏，这是我们最常见的。那如果一旦是这样，那么它的预后就很差。医师强调讲，针对乌巴癌的致病研究并无多，嘛较好预防，敢若会当为临床的症状来判断。若是持续不明原因，腹肚痛真严重，或者是有腹内土肉症相关家族病史的人，建议每1年都要定期照胃镜来检查，平常时嘛要有运动甲食食冰淇淋的惯习。记者综合报道。真侪人来去溪里耍水，进前一个虎霸潭做大水事件，也互气象局当咧规划讲，要甲山区落大雨列入去国家级的警报简讯通知内面。不过气象局也讲，台湾的溪流真底地形复杂，真有可能水头落大雨，免几分钟啊，水尾就直咧做大水啊。专家也建议讲，这简讯上好是提早5分钟至10分钟来发布，上界拄好。新北双溪虎霸潭意外落水这个事件，事后专家发现，迄天水源头已经开始落大雨，短短20分钟，大水就冲到位，水真错流，根本就袂复险。因为最近咱台湾溪真错流，雨水都市的代志真侪，尤其是山区落大雨引起的。所以立法院交通委员会调研立委提案，要求气象局针对山区常常发生的天气灾害意见，比照国家级警报，透过细胞简讯提早通知水尾民众。我们现在观测密度过高，我们能够侦测这种山顶上比较小区域范围的降雨。如果它达到一定的警戒值，我们就会发细胞广播。灾防国境细胞广播信息系统简称 PWS， 中央气象局局长陈明典是讲，目前气象局敢若针对大雷雨、地动速报、风台强风，也甲海啸警报，才会用细胞简讯通知。但是山区落大雨，目前暂定规划，是雨量比100毫米较细，就会通知。不过气象局坦白讲，山区落雨监测技术悬，即马是会增设降雨雷达，目标是明年雨季4月还是5月上线。是降雨雷达的资料1-2分钟就会有一笔资料，是更及时。一些雷达的技术把这些回波转换成可能的降雨量。不过气象专家是讲，山区溪坎地形复杂，初期准确度恐惊无够，所以建议消息提早5至10分钟发布。山区的这种地形都不太一样，要撤离的时间至少可能也都需要有5分钟、10分钟的时间。气象局表示，会甲风灾单位、观光旅游单位讨论，山区较落大雨的所在，会加强观测，提高准确度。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生产的高端疫苗，伫顶月日获 WHO 选做团结试验疫苗，即马有新的进展咯。高端表示讲，目前已经伫3个国家超过40个试验中心完成4000个受试者收案，目标是要摕到国际认证。针对进前有风声讲，咱国内民众可能是注高端疫苗，才会面部神经失调。医生表示讲，目前是无证据通好来证明讲，这和疫苗有关系。咱国生产的高端疫苗，即马阁有新进度。高端对10月26号 WHO 经做团结试验疫苗了后，即阵伫咧哥伦比亚、马里和菲律宾3个国家超过40个试验中心，已经收案完成4000位受试者，目标取得国际认证。除了即个 WHO 即个计划以外，阮其实伫咧南美洲的巴拉圭，阮即马嘛临床的3期。已经收案拢收好啊！另外，阮伫咧欧洲甲迄伊嘛、欧盟的迄个法规单位，继续咧甲因讨论讲，咱嘛伫欧洲做一个临床的3期的试验。
高端副总表示，即阵代和中间当伫咧做 AC 和 Moderna 治疗第2期做高端的数据。部立汤圆病院也咧做高端第3期加强针的试验，估计明年2月份之前会更有进一步的资料。不过最近传出疑似做高端了后面部神经失调的案例，医生表示现此时并无证据直接证实就是疫苗所致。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确实的证据显示说打疫苗以后颜面神经麻痹的发生率明显高于没有打疫苗的族群，所以包括高端疫苗在内，目前的新冠疫苗都没有被证实跟颜面神经麻痹直接有关系。全世界新冠肺炎病例数已经超过2亿5千万，500多万人死亡。疫情继续拖，加上国际疫苗分配无条文，高端表示会继续配合 WHO 的团队做试验，估计要收4万份受试者的资料，希望替全球群体免疫做出贡献。记者民警张学台北报道。外来种的海椒籽，去年伫南投草屯发现伊的行踪。最近当地农民也发现到真侪海椒籽，而且这海椒籽是比咱台湾本土种的椒种大2倍到3倍，而且一届生卵会当生超过8000粒。那这对环境是无啥要求，而且是什么物件拢要食。海椒籽的毒性也搁较强，会损伤到咱台湾的本土物种。学术单位也呼吁大家要爱做伙防治，莫互海椒籽造成生态危机。陈小姐甲平常时共款伫菜园啊压菜，毋过回想旧年头一届伫田里看到海椒籽，也是心内会惊。因为旧年才看1只2只嘛，过来就是今年热天了后，就看到真济啊，嗰边要4、5只。南投草屯这位菜园这个月初7暗时，由当地农民甲台湾两栖动物保育协会志工10多人发动敲锤，要找伫中南美洲名列世界100大外来入侵种的海椒籽。因为海椒籽体长是10至15公分，比台湾原生椒籽大2、3倍，一届生卵超过8000粒，而且什么拢食，环境适应力够强，毒性也强。最近台湾有人引进做宠物，东华大学自然资源甲环境系副教授杨亦如评估，应该是民众唔饲，才会造成大量生态，恐惊引起生态大乱。那它的毒性比台湾原生种的蟾蜍都还要大1-2倍，所以它毒性比较强。那我们这一次是在草屯，那一次就发现20多只，而且当地居民说常常看到，而且已经看了2-3年了，所以我们觉得事态严重，必须要强力的采取一些移除控制的措施。外来专家来咧讲的时讲，伊会食青蛙，我才向他想，啊，哪会感觉青蛙哪感觉减足济去？这个菜园拢总掠到27只。东华大学研究团队甲地生中心介入了解，台湾两栖类动物保育协会甲南投林管处也发起专题通报。南投林管处呼吁民众一旦发现海蟾蜍踪迹，可至两栖类保育志工脸书社团进行线上通报。或是打1999专线电话通报南投县政府。海椒籽会当活15年，猫仔狗仔掠去食会毒死。目前保育人员以草屯牛xử理为中心，向外敲锤附近的乡镇，希望量早控制外来种摊开的情况。记者综合报道。真侪人讲食苦茶油是真顾胃，农粮署甲新竹县政府为着要鼓励农民卖种槟榔，改种油茶树，除了透过补助鼓励农民来申请，嘛利用农友团体甲技术单位合作，希望农民会当家己加工煎茶油，连行销的通路嘛家己来经营，安尼也符合健康养生的趋势。一粒一粒看起来真古锥的树籽，就是对油茶树慢落来的。在农民细腻照顾之下，每一丛油茶树生了真好。今年因为气候稳定，茶油产量甲品质拢袂歹，农民一年的辛苦算是摕到回报。其实还很好种啦，只是要有一点用心来顾。没有台风来啊，又没有什么灾害，今年虫害也没有，所以今年我每个班园都丰收，产量都很好。农粮署这几年鼓励农民加种寡油茶。透过辅导，希望大家唔干那种尔，说来各通家己加工，提炼茶油，兼经营销售通路。把槟榔转做苦茶油，一个每公顷15万元的补助。那另外在整个种苗或是整个管理，还有另外再加码5万元哈，所以有提供一些优惠的一些转做鼓励。目前新竹县种油茶树的面积有92公顷，
为了鼓励农民种油茶，嘛透过补助来减轻油茶初期无收益的经济负担，希望推广油茶产业发展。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嘉义县文管局最近有请社区营造团队改造基德花卡社区的艺术空间，团队特别邀请社区的时代来参与。时代最近无用伫咧用蜡笔画机啊，替社区装塔。社区的时代用蜡笔伫布机顶面画图，有人画西瓜，有人画番麦，大家拢真专心，希望用这个布机来装塔异地乡。画这啦，画香蕉，画鱼啊。大行嘛有。嘉义县文管局为了要发展偏乡的艺术风气，邀请社区营造团队来异地乡改造艺术空间，佮举办乡民艺术行动工作坊，让社区的时代有趣味的体验。他别讲安尼，电视看咧，互电视看，啊，在遐像安尼戆戆在遐坐，哦，所以阮这是真感恩下这个，哦，咱这。各位的老师啦、理事长啦，这个吼装置仪式吼，迄个彩绘活动吼，啊，人家阿公阿妈呢，佮加一个画图迄个艺术出来吼，啊，因大家感觉足欢喜。有时大伫画好的厅内底测试，嘛有时大那看草稿那用鉛笔画。社区营造团队讲，花卡社区有真侪5代的家庭，但是留伫遮毋是上老，就是上细汉的。或是大来参与社区的改造，对因来讲，毋若是趣味。佮有对因在地精神的认同。记者梁伟霆嘉义报道。知名的作曲家钱南忠长期以来，甲多元基地结合作曲，互外界看到古典音乐通好顶进台湾。虽然已经退休真侪年啊，不过有关还拢伫咧写曲。今年伊也摕到第42届53年艺术奖的肯定。73岁钱南忠初中开始学钢琴，文化学院音乐系德国慕尼黑音乐院毕业了后，嘛教了几十档的册，这通人知的作品，拢出自伊手。人家问我说：“你灵感从哪里来的？”我就说：“我不相信灵感这个事情。我在钢琴上弹100次，我现在如果需要一个旋律，那弹到100次。”我把前面的99次全部都丢掉，剩下的那一次对我来讲就是灵感。伫伊的身上看到米兰拍拼，2013年自北艺大退休的钱南忠，又受到侪邀请，到大要持续咧编曲。伫钢琴顶的乐谱，就是伊当咧写的第9号交响曲。自第1交响曲开始，已经16档，坚持的是一种对音乐的热情，嘛亲像一位音乐魔术师。笛子也好，变成喇叭也好，变成小提琴也好，变成打击乐伴奏也好，我们只要学非常多的不一样的可能性。因为我们作曲不是永远只做一种曲子，我们要做非常多不一样的可能。一人三条前歌书。十指人出难，万军兵。参加过舞台剧、佮有歌剧的音乐创作，钱南忠将各种的素材融入作曲，嘛受到侪奖项的肯定。亲像1997年到2005年的结果，马兰姑娘、佛教涅槃曲等等，就小连续摕到金曲奖最佳作曲领奖，嘛得过第9届国家文艺奖等等的大奖。这届嘛是第42届53年艺术奖的得奖者。耳朵写坏了，眼睛也写坏了，那么就是这我自己找的。可是我们人生就是追求一个目标，能够走到这一步哈。那么，我自己是很感谢所有帮忙我的人，这样也很感谢我太太，就这样。钱南忠几年来用族群文化、文学、自然生态等等多元议题，深耕台湾音乐。当咧写的第9号交响曲，预计年底写了，嘛是要完全退休前的最后作品。预计明年嘛将会举办演奏会。记者林阿文、小凯台北报道。
明仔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基隆到新竹是对17度到22度。苗栗到云林对16度到25度。嘉义到屏东是对18度到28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7度到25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6度到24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